好，大家好，我是阿天。今天是2020年2月24日晚上0:15。那今天这个影片呢，就是比较偏闲聊啦，哈。那主要是在讲佣兵的重要性。然后我也有两个那个怎么讲？高中的同学也开始玩《剑与远征》了，所以我叫他们赶快跟我加入一下好友哈，这样子我的那个角色就可以借他们。好，那为什么说这个佣兵的重要性呢？首先第一个是这个异界迷宫哦，那个在 1.33 改版那个怎么讲？今天吗？今天正式服下午3点也要更新了。异界迷宫之后，你的那个你就可以使用那个佣兵的角色，然后异界迷宫。所以说，对于新手哈，我现在讲的都是新手，因为我现在这个开的这个画面是那个那个测试服的小号。新手玩家只要随便借一个阶级高的角色哈，其实在异界迷宫上面他就很好推，更不用说推图哈。譬如说，我现在借了一位这应该是工会大大哈，雷克萨斯大大的这一位这个瑟恩哈，神话级的这个瑟恩。然后我也有借了一些角色，但是可能还没回复，没关系，我就先随便点一下，因为有些大大可能还比较忙。好，譬如说贝琳达大大这个神话的这个大树哦，古宫，看一下，如果说这边已申请人数是一的话，那就不要借，因为你代表说你已经借的时间也比人家慢了。然后我们借一些比较普通的角色，可能比较好借。好，譬如说干涉哈，你看这个神话级都没有人借，因为他们都不算比较热门的佣兵，所以说这些角色都很好借到。好，譬如说瑟恩，我借到瑟恩可以做什么呢？你看我现在推图13:15，我的角色都是金色的，突然跑出一只神话的瑟恩来，你说这样会不会很好推，对不对？好，那如果是用在主线的话，你一个礼拜只能用一次哦。可是基本上，你如果说你真的很卡的话，赶快推过一关试一关。所以说，有佣兵这个机制啊，要尽量赶快多用一下。然后那个什么工会啊，工会也要赶快多加入一下哈。那如果是你的工会人太少的话，可以考虑就是换一下。好，有没有？我上个色很快就过，但是这个你也不能说它是作弊，因为这是游戏本来的机制嘛，对不对？所以说，就是游戏本来就是设计你让你可以主线借佣兵的。然后你如果说你一个月花100块钱订阅哈，你主线你还可以多借一次佣兵推图哈，可以让你新手过得更快。那这个我常常讲，那除了一些基本资源的增加，我觉得最有效就是这一个，增加团队任务悬赏数量哦哈。我觉得这个每天多一条任务啊，资源加蛮多的，因为。像我的那个任务已经到7级哦，所谓的7级就是这个悬赏栏。目前我是4级，最高应该是7级吧，所以说至少都会是精英等级的这个任务。那精英等级的任务的话，每天的粉尘都会有大概至少也会有100吧，然后要么就是金币啊，或者是蓝色灵魂石之类。那你那个订阅啊，100块钱一个月，一天也才3-4块钱，然后每天都多一个任务，每天多一个任务的话，其实一个月就多了30个任务，30个任务其实乱七八糟的蛮多了啊。如果说你运气好，碰到高等级的这个任务的话，其实资源量来讲，我是觉得蛮划算的哈。那无氪就无氪嘛，但是就是我是觉得说，就是1.33改版之后，异界迷宫可以用也可以借佣兵之后。佣兵的这个活用度啊，对新手就更广了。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看一下最近这个新的王，在我那个小号上一次录影啊，有录到年兽，那个时候我的年兽打很低，我才打大概80几万，然后是青铜等级。那来看一下我刚刚的记录，我突然暴增到280几的那个伤害，虽然说还是在白银等级的，但是至少。我可以获得的奖励就从青铜等级好像30-40吧，一下跳到80几级也是不无小补、喔。那我的伤害是什么提升呢？其实就是佣兵哈，有没有？我多了一只瑟恩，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播放记录。好，瑟恩很棒哦、喔，所以我到时候我正式服我应该我会用瑟恩去玩一下啊。我的瑟恩好是金色哈，我们要借佣兵，你看。瑟恩完完全全就是贴在那个年兽这边打，你知道？
有没有？因为那个什么女仆一定去找瑟恩嘛，因为瑟恩是神话的，再怎么样他的战斗力一定是最高，又高又帅，所以你看女仆完全是贴在瑟恩的旁边，有没有？瑟恩完全是挤在这个年兽的这个里面，这个屏障里面在打，所以你看我的伤害一下就成长了那么多哈，就是靠佣兵，而且佣兵一届啊，他可以使用一个礼拜啊，所以我觉得佣兵这个制度很好。好，这个影片并不是说什么瑟恩可以打很高，只是说因为我借到了佣兵哈，我有朋友我最强，所以我借了佣兵之后，我的那个年兽的那个伤害就很快就进了很多个阶级。那进的这个阶级有什么用呢？就是奖励会多一点哈，就是这个粉尘会多一点。OK， 好，所以说佣兵真的很好用哦，就是大家要多多利用，多多交朋友，广结善缘。好，那另外聊到一个什么东西呢？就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网站。这网站是什么？8591哦，8591其实已经算是一个很老牌的网站了哈，那个线上交易网站。那没有用过这个8591的话，其实我没有说就是帮他们打广告了，只是想说是闲聊一片，突然想到这个8591是做什么的，就是说你可以把一些宝物啊，然后8591嘛，就是谐音就是宝物交易嘛。那业界来讲，他们就是数字科技，因为他们旗下很多网站都是取名，都是用数字来取名的。其实大陆很多网站用也大部分都是用数字作为这个网名。因为那个数字来讲，其实，比较好让人家去记啊。譬如说8891嘛，就是88交易嘛，91就是交易的意思。好，那这个网站啊，就是刚登录的时候，你可以就是选择游戏嘛。那它的游戏其实有很多。那像我们在玩剑与远征的话，你输进去的话哈，这边就会有剑与远征，然后看你想要买什么哈，你想要代出啊、账号啊、代练都有。那当然哈，风险一定有。但是8591的交易流程算是相对风险交易算是低一点哈，好，但是我没有说绝对，而且我也不是打广告，那只是说突然想到就是我刚刚不是说就是佣兵的话就是你要去认识朋友，好，或者是加入一个不错的工会，那刚开始在玩这个游戏的时候，你可能会怎么讲？你如果觉得你自己很边缘，加入不到好佣兵的话。我之前有听说过一位大大哦，他自己跟他自己家朋友，他好像练两只角色哈，可能是因为说测试的关系啊，或者是他自己也有练一只小号玩，那变成说他自己跟自己当加入好友，那当然他的那个怎么讲，他的佣兵就可以自己跟自己借哦。那我觉得这样也是一个很不错的方式哈，反正就是你自己的账号，你就借给自己的小号，就好像说我的那个正式服啊，我在正式服开了一个那个账号，然后我跟我自己的主号加为好友，那这样子我天天我都不是天天啦，我每个礼拜我的那个主号的角色我都优先借这个小号，那我的小号就可以推的那个进度会比较顺一点嘛，好。那提到这个啦，我就想聊一下说这边就是说他这边会有账号的交易哦、喔、那账号怎么交易呢？其实就是我之前有提过，就是这个绑定，我们看一下左上角的这个头像啊，那个账号齁，这边可以切换账户，好，这边可以切换账户，所以说有些人啊，他会注册一个，就是怎么讲，因为像 Google 啊 Facebook 账号算是蛮好注册的， Facebook 可能麻烦一点，其实 Google 账号蛮好随便乱注册的，所以有人是专门是在做这一门生意的，他就是申请一个 Google 的账号，然后绑了一个账号之后，然后开始玩，然后抽一抽觉得手抽刷的不错，然后就拿出来卖，那卖你之后呢，你就会拿到这一个 Google 的账号，那你登录剑与远征之后，你就切到这个账号之后，你就可以进到这个你买的账号，然后呢你再把这个 Google 的账号密码改掉，然后或者是绑定你的 Facebook 账号，那账号这个账号就变成你的，所以大概的这个交易流程是这样子。那就是刚刚提到这个之后，我就稍微上网找一下，然后找到一个，这是一个最近新跑出来的哈，那有人卖499哈，卖账号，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内容是什么哦，我不是要宣传哦，499的账号，然后它有金家的火女齁，然后金家的女妖，金家的光法齁，其实还蛮不错的，然后哇
还有一个金家的女骑哦，所以这是一个有克的账号，然后也有光盾，只是少了女仆跟罗万了。好，反正没有关系，就是哎、欸、哦，然后他有特别说他要买这个成长礼包，光是这个成长礼包就也合啦，对不对？所以说他卖499，然后包含了这个账号，他自己已经先买了这个成长礼包，那基本上就是怎么讲，你如果说新手你买这个账号的话，肯定是划算的嘛，哈。然后其实有一些比较老的游戏啊，你在8591也可以找到一些弃坑的玩家，就是已经没有要玩的玩家，然后随便买，然后大概那个价钱都是非常便宜哦。好，但是我录这个影片其实最主要不是鼓励说，叫大家到这个网站上去买账号，只是说有一个这样的管道，然后你可以去找找看说，哎，有人在专门做这个生意，就是专门在做这个刷手抽，然后也有一些弃坑的玩家这样子，那或许可以捞到一些便宜货。当然这个交易的风险请自己要注意哦，但是我觉得8591算是台湾蛮老字号的游戏啊，游戏网站，游戏交易网站，好、哦，那就是风险的话，就是请大家自己注意。那另外聊到这边呢、啊，就来聊这一个哦，这个图片啊，如果说大家知道这个图片的话，也是有一定年纪哦。我也曾经用过8591，就是交易赚过零用钱哦，那是一个网咖的那个年代哦。这个是什么东西？这是那个 Diablo 2、啊、风之力哦，九头蛇钩。这个东西就是当时我们在打那个暗黑破坏神2啊，然后你打到这样的神装之后，你就会把它丢到那个8591，然后大家就是在上面就是交易完之后，然后就是开账号，然后把那个宝物交易出去哦。但是这种那个被骗的那个状况还是时不时都有，但是基本上8591交易就是，你钱付出去之后，他的钱还不会转到那个卖家身上，你们会双方按下那个什么同意。这个钱才会算是交易完成。那如果说双方之间有一些争议的话，那个钱算是8591这边他会先扣住我。好，所以这只是闲聊哎，就是说，如果说你真的很边缘哦，交不到朋友的时候，说不定你来这边捞一个便宜的账号，然后自己加自己好友，然后自己借自己用兵也是不错的。OK， 那总之就是我刚刚就是测试服啊，然后感谢这一位那个雷克萨斯大大，他借了我一只瑟恩哦，所以说我用这只瑟恩，然后年兽很快就打一个阶级，而且今天是礼拜天嘛，所以他的瑟恩可以陪我一个礼拜啊。那其实要的话，其实我刚刚那个13-15啊。我刚刚那个13-45，我只要摆一个瑟恩就可以轻松过关了哈。那所以大概就是这个样子。那佣兵对现在新手玩家来讲是越来越好用了，因为那个异界迷宫啊，异界迷宫的这个使用佣兵的规则跟那个奇境探险一样，它是可以一直用的哈。然后它死掉之后复活还是可以用，然后每一场战斗都可以用。所以说借一只佣兵啊，不管说借强的啊，然后或者是说不强的，只要他的阶级够高。基本上你借一支佣兵，可能有时候那个异界迷宫偶尔还是会翻船嘛。如果说你有一支神话，就是说很高阶的佣兵的话，对新手来讲大概就不会是什么问题哦。所以我等一下这个是再过7个小时，就是说早上8点更新这个异界迷宫之后，我如果有这个雷克萨斯的这个瑟恩大这个神话瑟恩哦，我的异界迷宫一定是。推的行云流水，OK， 好，那这个闲聊影片就到这边，然后希望大家会喜欢。那我是阿天，下次我们再见，拜拜。